南韩首尔一间电池工厂仓库透早爆炸大火，上无20人死亡，多数是外国人。这事故原因搁来调查。亚洲唯一一个禁离婚的国家菲律宾，因为众议院顶个月通过离婚法案，上紧明年就当合法离婚。2024年巴黎奥运第一届要比霹雳舞，咱台湾选手孙静今正式拼到奥运门票，加做台湾的第一个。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陈志安，邀请大家点台湾看世界，用台语来了解国际台。新闻一开始，先来看南韩的首尔一间电池工厂仓库，透早是爆炸大火，消防人员甲火拍花，随伫内底发现超过20人尸体。讲到这个电池制造商 ADCL 工厂仓库透早大火，内底是有放超过35000粒的电池，佮一直咧爆炸。消防人员是到下晡才甲火拍花，佮伫内底发现超过20人尸体，多数拢是外国人。这事故原因等待调查。继续来看罗西亚联邦达吉斯坦共和国一间教堂是发生枪案，上无10人的警察，一个牧师死亡。警方赶到现场，甲嫌犯发生枪战，有弹死6个嫌犯。目前也毋知犯案的动机。罗西亚已经照恐怖攻击的方向来调查。穿乌衫凶手向达吉斯坦共和国首府马哈奇卡拉一个东正教堂攻击了后，甲警方驳回。即天是东正教的圣神教年节，当地沿海都市德本国内犹太社区也遭到攻击，犯案了后佫放火。迄一天有2个东正教堂、2个犹太教堂被攻击，造成几个关键牧师保全死亡。官员表示，几个凶手已经向警方断示，目前在调查犯案动机。俄罗斯调查委员会朝向恐怖主义方向展开调查。马哈奇卡拉附近一个区的区长欧马洛夫被拘留，因为通报伊的2后生涉案。И силовые структуры сработали оперативно, но, к сожалению, направлены на восстановление правопорядка. Сети могут быть связаны определенные. 达吉斯坦是俄罗斯上散车地区之一，也是以穆斯林社区为主的共和国。这地区一个叫做高加索酋长国的圣战组织，后来改做高加索伊斯兰酋长国。自达吉斯坦甲附近的俄罗斯车城印古什共和国、高加索地区卡巴迪诺巴卡利亚发动攻击。俄乌战争了后，莫斯科对近来大小攻击案件拢将目标指向乌克兰甲西方国家。3月克罗斯克音乐厅攻击案件就是一例，前恐怖组织伊斯兰国讲是因犯的案件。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俄乌战争到当时也未拍煞，罗西亚当时佮指控乌克兰讲因用美国援助的飞弹来空袭克里米亚，造成5人死亡，有超过100名百姓受伤。不过，伫咧前一天，罗西亚家己嘛共款是射飞弹去炸乌克兰的第2大城哈尔科夫的主题区，造成3死52伤。当地海沙堡度假民众听到少年帅的炮击声，紧张甲滑出来，物件款款的紧走。乌克兰23攻击去俄罗斯占据的克里米亚塞凡堡市，由俄罗斯做靠山的塞凡堡市长拉兹沃夫哈耶夫讲，乌克兰使用5粒由美国提供的陆军战术飞弹系统飞弹，造成超过100个无辜民众受伤，其中包括3个囡仔甲2个大人死亡，也有5个儿童互人送入加护病房观察。俄罗斯国防部要求华盛顿甲基辅爱为这件攻击事件负责。К сожалению, эти структуры полностью ангажированы на данном направлении и являются уже не международными организациями, а являются инструментарием в руках Запада. Мы будем добиваться и реакции, мы будем делать все для того, чтобы международное сообщество было оповещено об очередных преступлениях киевского режима. 乌克兰甲美国到目前拢无针对塞凡堡市的攻击事件发表评论。不过，22俄罗斯率相关敌对行动发射导弹击着乌克兰第2大城哈尔科夫一间民家，造成3死52伤，伤者包括3个10多岁的囡仔。Це відсутність повної моралі і всього людського у кацапів. Що це ще, як інше це назвати? Це не люди, це нація виродків. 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发表声明讲，为6月初开始，俄罗斯就发射超过2400粒导弹对付乌克兰，当中有700粒是上准哈尔科夫。另外，泽伦斯基要求西方会当允准因用外援武器攻击俄罗斯境内的空军基地，不过美国方面也无答应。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
因为极端气候影响，全世界是愈来愈热。美国东岸因为烧挂效应，这高温已经升到36度，可能会热到破纪录。也伫咧沙特阿拉伯麦加雕城，已经有超过1300人热死。日头赤炎炎，美国东岸伫咧离沙巴尔的摩上悬的温度摄氏36度，费城上悬温35度。美国国家气象局讲，极端高温的天气会伫咧2时转移到内布拉斯加州甲堪萨斯州。专家讲，这种季节天气遮尔热，到7月全国就有真侪所在可能会出现周期性热过头的温度。It's hot out here. 研究显示，气候变迁将予这礼拜北半球各地出现危险的热天气，而且伫咧接落来几落10年会继续有危险的天气。自从工业革命，西方国家开始烧煤炭加化石燃料，即马全世界平均温度已经上升要到摄氏1.3度。This anomalous heat early in the season as well means that perhaps we'll have an even longer period of especially hot temperatures to deal with this year. Any substantial heat wave, including the present one, has been made substantially more likely and warmer than it otherwise would have been as a result of human-caused climate change. 极端高温出现伫咧4大洲的城市，亚洲、欧洲，敢若是掉山死亡的人就几落百人。沙特阿拉伯麦加雕城已经有超过1300人热死。天气遮尔热，因果用行长途要去雕城。当局资料显示，一寡死亡的人内面有83%是无经过思考要去雕城的人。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全世界即马敢若有2个国家袂使离婚，一个就是天主教教主国梵蒂冈，另外一个就是亚洲的菲律宾。伫咧菲律宾袂使离婚，毋是违法，是因根本就无离婚的法律。翁仔某若要离开，若要分开，就只有2条路通行。第一就是分开来住，毋该继续做翁仔某；另外一条路就是撤销婚约，讲若是对方有未生。判病也是向骗婚的，这交予法院来裁判，这结婚会使拢总无准算。因为前总统杜特地家己就是用这条法来立案的。不过安尼行一撮，上无就要开15万起跳，该3年的时间，尤其是政府，佮可能甲你上诉拍倒转去，对查某人来讲，犹原是真不利。加在是经过社会人士不断的推动，这菲律宾众议院顶个月已经通过离婚法案。上去明年离婚合法就有望啊！塞西亚和艾维琳娜2个人拢是家庭暴力的受害者，过去2个人拢定予因翁拍。He hit me, and I had 2 black eyes. 塞西亚因翁伫几当前已经过身，艾维琳娜是因翁婚外情甲放杀了后，才脱离红苦毒的生活。不过法律上，艾维琳娜同款是有婚姻的。Since he left, my children have been relieved because no one is hurting them. Until I am divorced, I can't be happy or feel free. 艾琳娜甲他无法度离婚，是因为信天主教为主的菲律宾和梵蒂冈同款是禁止离婚。唯一例外的就是，若婚姻内的其中一方互证明心理上无行为能力，这当进行婚姻无效之诉。但是这要开几年的时间，而且要开足侪钱，真侪人嘛因为安尼无法度离婚。想要离婚的是毋拿艾维琳娜。根据估计，菲律宾有1/5的女性是受到家庭暴力，真侪人拢希望离婚。这种声音并不是无人听到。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是2当前就承诺要互离婚合法化，但是天主教会反对势力实在是伤强，离婚法案真侪摆拢轰动落来。The dominance of the state should not be tempered by the conservatism of the church doctrines. They say that marriage is solemnized in heaven, but many marriages plummet into hell. 无法度离婚，或者的红苦毒的妇女，就算是倒离开因翁，同款是无法度生活，因为真侪法律定事，譬如讲买厝，拢需要因翁的授权。一寡人士只好冒险去求助离婚律师，但大多数拢是诈骗的。Magkano sa'yo divorce paper? Oo, ganun. 不过，因为社会观念的转变，目前菲律宾已经有超过50%的民众支持离婚合法化。菲律宾的众议院顶个月通过离婚法，算是正大的进展。但是法案同款要交予参议院来表决，大达挺离婚权利的人士当拍拼在游说，希望参议院支持离婚法，或者予婚姻拔掉的妇女会当有得到自由的机会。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
继续来看，印尼有一个地头筋的查某摇滚乐团，因组团的这10年以来，是勇敢挑战穆斯林的保守禁区，甚至佫互人骂讲是中邪，是恐怖分子。不过，伊嘛是佫继续坚持落去，即马佫成功拍出名声，准备要去英国全世界上大场的户外音乐节来表演。在大家观众热情的喊声中，电子吉他甲强烈节奏的打击乐音，互现场的气氛规个热起来。印尼这个 Heavy Metal 乐团3个成员嘛全部女性，而且佫是头金白暗暗的女性。因的表演风格无定着无亲像西方这种乐团遐尼野。毋过成立10年来，为厝的人反对到社会无共的眼光，因原来经历各种的挑战。Terus di kampung terutama kan suka dianggap kalau musik metal itu musik setan gitu, gak cocok dimainin sama perempuan apalagi kita berhijab gitu. Itu kalau konser pasti ada yang nyeletuk gitu. Allahu Akbar, duar gitu, bom kayak gitu-gitu tuh suka dari penonton. Dari penonton. Jadi kita udah kriminal aja gitu, teroris gitu di matanya. 就算互厝的人当作去卡着爱去治疗，也是互人警惕当作恐怖分子，这拢无减少这3个查某囡仔对 heavy metal 音乐的热情。因伫高中时阵受到美国 heavy metal rocking roll 乐团的启发，开始耍音乐。乐团的名就叫做喧闹之声，用意是伫打破低头巾穆斯林查某囡仔一向温柔端庄的固定印象。Berhijab bukan berarti jadi penghalang buat main musik apapun gitu sih。这个乐团即马伫印尼真互人欢迎，除了伫7月的雅加达音乐节吸引真侪迷众，嘛红去国外，嘛前往美国甲法国表演。这个礼拜六佫应邀到英国参加格拉斯顿伯利音乐节，将为头一个伫世界上大户外音乐节演出的印尼乐团。所以因要佫创作新的专辑，针对贪污、女权甲环境这个社会议题继续发声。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巴黎奥运搁1个月就要开幕，这届有史以来头一届要比霹雳舞。除了这个比赛总负责人是台湾人，咱台湾霹雳舞的头一期的台湾选手孙静，今嘛伫咧布达佩斯奥运资格赛当中，拼到一张奥运门票，争做台湾的第1个。选手穿全新的中华代表团的团服是真水气出现。巴黎奥运倒头算1个月，中华奥会日是公布代表团的团服，选手徛起咧春典台等气势。有选手讲，这比因徛起咧比赛擂台顶搁较紧张。咱的中华健儿拢准备好啊！中华奥会含都会不体育署，奥运备好，希望因替咱拼公赢。东京奥运可以拿到12面奖牌，分布在10个项目，我相信这10个项目都有机会获得奖牌，甚至金牌。咱的代表队嘛传出好消息，霹雳舞的好手孙静，伫奥运资格的系列赛上尾一场的布达佩斯站的比赛，虽然伫16强小组循环赛输后，同款以排名第15名，摕到积分26分，加上进前上海站的积分34分，以总积分60分，摕到巴黎奥运的门票，替台湾创纪录。希望他能够再降个1.5公斤，减少他膝盖的负担，还有手腕的负担，跳舞的线条也会比较好看。他的心肺的输出，高强度短切的状况之下，可以恢复能力比较好。第5又有选手入选为这个巴黎奥运的一个选手。射箭事实上奥委会还没有公布，但是我们有6位选手取得资格，至少16项的运动项目，然后目标大概有58位到60位的运动选手。目前陪孙静伫布达佩斯的教练伫山顶表示讲，巴黎奥运第1摆甲霹雳舞放入去，不管查甫的选手，拢敢若有16个参赛名额。孙静一路拍拼，总算有回报，得到这张门票是真无简单，会继续加强孙静的相关训练，拍拼伫奥运内面为台湾拼公赢。记者综合报道。那讲到土耳其的王子群岛，其中有一粒岛叫做比鱼卡达，为着要保护在地野生动物，才是禁止任何车辆出入的。不管你是在地人，也是观光客，都是爱用行的，无就是爱骑脚踏车。不过，即马当地政府说讲要开始来推动这电动巴士，是搁再引起在地抗议。
行到马路中，居民爱看直接徛伫电动巴士头前，阻挡巴士向前开，互驾驶必须要倒车离开。同日期，伊斯坦堡的东南方王子群岛内底有一个岛屿，比喻卡达，是当地有名的景点，嘛是伊斯坦堡人的度假胜地。过去为着保护当地野生动物，禁止驾驶机车甲汽车，所以游客必须要用行的，也是坐脚踏车、坐马车刷叮当。虽然后壁稳准当地居民用小型车通行，严格管理岛屿的伊斯坦堡市府最近开始推动新的交通工具电动巴士，伫这个月15就上路使用。依看居民的不满，发起连署抗议。 Halk olarak bir imza kampanyası başlattık. İmza kampanyası hızla büyüdü. Bütün adalarda imzalar toplandı. 4000 imzayı geçtik. Şimdi 5000'e yaklaşıyor. Adaların yerleşik nüfusu 16 bindir, 17 bindir. Yaz aylarında biraz artabilir. 当地居民甲电动巴士合作怪步巴士、环岛巴士伫咧巷仔内底软来软去无方便，未来地方政府会串手拓宽道路，互巴士使用。嘛，烦恼车辆咧行会影响动物生态。对此，伊斯坦堡市府认为，岛屿有电动巴士的交通需求，特别是老大人啊，有身体障碍的人出门的时阵需要转接。不过，居民甲发起连署活动的团体认为，当地已经有传统的小型巴士提供载客服务，不需要增加新型巴士，唔忙保留原本的脚踏车甲路人的用路空间。 Ya buraya ilk defa geldim ve küçük bir köy gibi, ya kasaba çok tatlı bir yer ve bence İstanbul'da yeterince zaten o ses, minibüs, kalabalık hakim. Bence burası özel kalmalı, bu şekilde kalmalı. Yani o şekilde bir otobüs, minibüs gerek yok ya. 伊斯坦堡市议会表态会支持岛民保卫步行空间的想法，甲市府沟通取消电动巴士。部分居民唔忙市府最后的让步，嘛按上参加7月伫美国底特律附近，同款是用无车道路，伫全球真出名的岛屿，迈进路道的活动，还是当地维持无车道路的办法。公司新闻台宋平耀。 黑猩猩是西非国家西亚山的国家动物，不过有保育团体指出，这数十年来因为非法猎捕加土地开发，黑猩猩的数量是存不到以前的10%。若果唔设法来保护，恐加到2060年，有99%黑猩猩拢会灭绝。 西非的西亚山塔库加马黑猩猩保护区，动保人员当地训练这只学做尼克的黑猩猩，安怎伫野外家己生活。伊当地练安怎用手机去摕到眼前的食物。 So when he came in, his humerus was completely fractured in half. It was a pellet wound, a bullet wound from when he was captured, most likely. That his family would have been killed, and he was injured in the process. He was only young. He was less than 2. 伫庇护所内面有真侪处境和尼克真相共的黑猩猩，旧年所内就接受着几十只细只的黑猩猩，因的厝内人拢互刣死。新来的黑猩猩会安置伫康复区，等因状况较好，学会晓求生的技能了后，再甲因野放去野外的保护区。黑猩猩回归自然了后，保育人员共款会不时监控因的行踪，确定因拢安全无问题，但有时阵嘛会发现敌人。 Sometimes we lucky to see some hunters. We chase them out and then we arrest them, take the gun from them. 保育人员这里拼命在保护这黑猩猩，就是因为过去半世纪猎人非法猎捕，致使当地黑猩猩的数量比70年代是减少10倍，加上西亚山的森林是被破甲真严重，25冬来森林的户砍率是已经减35%，黑猩猩会当生团的所在是大大减少。为着救黑猩猩，除了护育，动保人员嘛推出生态旅游，让大家了解保育黑猩猩的重要性。因为只要黑猩猩的数量会当增加，就表示森林真健康，森林若健康，就确保当地的人的水源，嘛会当减少暖化的现象。目前伫保护区内面已经有差不多100只黑猩猩，不过保育工课同款是充满危机，尤其是最近几年各种土地的开发，伫保育区愈来愈近，互黑猩猩生存的风险同款真悬。塔库加马黑猩猩保护区是指出讲，若黑猩猩以目前的速度一直减少，到2060年，西亚山差不多99%的黑猩猩拢会灭绝。公司新闻，请我梁斌译。伫印度，袂少庆典拢爱有枪，讲会当增加喜气、添好运。不过，这枪伫咧训练期间嘛，常常传出讲互人虐待事情。有动物团体就想出一个办法，讲用铁架来做枪的形，来代替真正的枪去参加庆典，希望会当减少虐待事件搁再发生。
大枪用片仔甲囡仔烧酒问，真侪民众介伊翕相的时阵，以往来亲切摇伊的大对鱼仔，即只悬有3公尺，重量800公斤，亲像真的同款的大枪，是一只机械枪。印度南部克拉拉邦这间庙9月举办印度教庆典，印度教内底枪头人身的枪神，负责掌管智慧甲财富，真受民间尊敬。所以相关庆典一定要有大枪来加持。不过大枪伫严格训练的过程，生活条件真差，定定有互人遭受虐待情形。另外，大枪是去控制攻击人、致死死亡的事件，逐年发生，所以动保团体都有想到改变做法，关上这只机械枪给庙。As per the Heritage Task Force reports, in last 15 years, 526 people was killed by the elephants used in Puram and other religious purposes. So to rectify all this, we introduced this mechanical elephant, that is the third mechanical elephant in Kerala. 动保团体表示，因这项关键的前提，就是庙莫阁饲养，也是请活枪来做庆典的活动，并且会用安全、毋是残忍的方式来举行相关仪式。克拉拉邦法律规定，大枪伫游行5点钟后，至少爱休困12点钟，行完一段路程了后，至少休困5点钟。不过实际情况往往无法度落实，致使受虐待大枪伫庆典仪式进行中失去控制，破坏财产，造成人员伤亡的案例真多。几工前，当地才发生，互游客坐的大枪向失控，甲顺枪塞踢倒娃娃打死的意外。动保团体观赏机械枪，都是希望类似的意外莫阁重演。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咱讲到非洲的西部国家，即奈及利亚有一个滨海小镇阿耶托罗有快乐之城称号，打算是因为气候变迁、海水沁关，强要互海水引起，在地居民是一再往内陆咧潜山。这政府犹原是无任何对策，会当来阻止土地损失。海鹰一直拍到岸边荒废无人住的厝，甲下骹的土石地基拢赶走。这是奈及利亚1947年建立的基督教社区阿耶托罗。原本大家甲这叫做快乐之城，不过即阵2/3已经互海边面凊悬拢淹了，30年来失去10平方公里的土地。All the Ayetoro has been taken away by the sea. And if you look where the sea is now, that is the end of the former Ayetoro. 民众已经提往内底陆地已经搬几啊摆呀，不过无论用什么方法，甲这战斗甲厝家加有关，也是使这个海平面凊悬冲流去的速度。只有囡仔无学校用读，民众也毋知要去叨位讨食，真侪人离开。老赖人连啉水拢真侪问题，因为附近河流的淡水生态系统已经转变成做咸水海洋生态系统无用啉咯。Between 30 and 40 meters per year in terms of erosion, so it's very, very intense and it's very, very severe. 奈及利亚尼日河口的尼日河三角洲丰富的石油运送带来伤机甲环境的风险。专家讲，水底石油钻探是阿耶托罗地面一直流入去，和海水一直淹掉主要原因。另外，研发对着水土保持有帮助的红树林拢做了，也佮有气候暖化、海平面凊悬造成的侵蚀，都是主要原因。就当局宣示要找有效解决方案，已经是空谈啊。社区消息的景象，加上每年极端气候做大水上款，有当时媒体报道一个，真侪气候变迁、暖化现象的证据。按照具体来解决，依然是尚无步。专家希望讲政府支持更加全面性的调查研究，对理解社区消息的完整的原因，来对症下药。公视新闻是会长编译。希腊爱琴海传说中太阳神阿波罗出世的所在提洛岛，伫咧这粒岛顶悬，你当时会当看到古希腊甲古罗马时代建筑物和文化遗产。即马嘛同款，因为海水凊悬，可能就要消失。有专家评估，上紧50年后，恐惊就拢看袂到啊！希腊神话内面，太阳神阿波罗甲伊相似啊姐姐阿提米斯，就是伫咧提洛岛出世。根据历史的记载，古希腊城邦为着要抵抗波斯帝国，拢将资金放伫咧提洛岛。佮加上罗马帝国予伊自由贸易港的地位，提洛岛成做地中海东区的贸易中心，所以这个岛上才会同时有古希腊甲古罗马的建筑。要让提洛岛1000多年拢无啥人注意。经过150年的考古研究，专家怎么也发现，提洛岛面临着敢若是意大利庞贝城被毁灭的危机。考古学家讲，伫过去10年之间，提洛岛附近的海平面上升的悬度是全世界海平面平均上升悬度的几落倍。
Alors ce sont en réalité deux facteurs conjugués qui mettent en péril le patrimoine archéologique de l'île de Délos. C'est un effet tectonique des plaques qui fait que l'île s'enfonce progressivement et à cela s'ajoute la montée du niveau de la mer qui est générée par les phénomènes bien connus de dérèglement climatique. Délos est condamné à disparaître dans une 50aine d'années et donc ce parc archéologique qui nous apporte aujourd'hui une information considérable, eh bien nous ne le verrons peut-être plus dans quelques années. 若是海平面上升，可能甲天幕岛规个拢淹去，异常的降温也好真侪古质的化学成分出现变化，互因崩解的速度加紧。面对天幕岛可能消失的危机，考古专家一直到即马也未想出一个有效的方法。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辑。感谢你收看今日新闻世界通，我是季安，咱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